电子设备、数码产品，买新不买旧。以前的老旗舰、老大哥，现在在很多种实际应用上不如现在的小弟，老了就是老了。我的台式机电脑 CPU 用的是 E3V2 四核心八线程，相当于英特尔酷睿三代的 i7， 性能相当于八代的 i3， 现在是酷睿十二代了，快十年了。虽然这款 CPU 目前依然能打，加个 1660Ti 或者 1660S 显卡，基本上可以通吃所有 1080P 的游戏，而且可以软解 4K 电影，还能软解 VP9 看油管，这些都没有什么压力。但是老了就是老了。给各位举个例子，我们以剪映为例，我自认为自己是普通用户，轻度剪辑，人家专业用户谁用剪映，对不对？对于五六分钟以内的视频，这台电脑剪辑起来是没有什么压力的。我的大部分视频都是五六分钟，有的是一两分钟，用这台电脑还是轻松无压力的。但是我前两天弄了一个20多分钟的素材，也准备做到几分钟，出问题了，感觉这台电脑真是老了，不行了。我的视频素材都是 1080p 60帧 H.264 编码，没有调色，没有特效，只是加了字幕，做一些修正修剪的工作。我给各位看一下，现在这是21分钟的视频，字幕是自动生成的，现在给它用的是中黑体，我们给它换一个，比如说叫新染体，一、二、三，大概用了4秒才切换了字体。我们再给字体换个样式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4秒换样式。但是你们看，我刚才的操作 ，CPU 四核八线程是没满的，显卡也没满，它的解码器3D 都没满，硬盘也没满，内存只用了这么多。现在什么都不做 ，CPU 降下来了，但是刚才 CPU 可能会需要的多一些。我们再看一个操作，那就是把这一堆大概10几分钟的素材和字幕，我给它拖拽到前面。我现在已经点击了，大概3秒它才会动。我再给它放回去。你们看我鼠标，大概等3秒它才会启动。其实我在3秒前就已经摁下了，看到了吧？那这个3秒它在干什么呢？这3秒 CPU 一个核心好像多了一些，但是也没有占满，内存、显卡、硬盘都没有占满。那谁能告诉我，这3秒钟的等待是在等什么？上面提到的这些问题，在4-5分钟的视频里面是没有的，没有压力的，很流畅。只有在长视频字幕比较多的情况下才会出现这种问题，而且很严重，几乎不能用。刚开始我并没有考虑是硬件问题该升级了，因为 CPU 内存、硬盘、显卡都没有吃满嘛。我开始怀疑是软件优化问题，并没有想到是硬件该升级了。可是我把这个视频的工程文件有2G给它转移到了苹果电脑上，我还有一台 M1 版本的 MacBook Air 8+256，是2020年底发布的，转到那个电脑上也是用剪映剪辑之后才发现完全不一样。同样的工程文件，我们给它换字体，基本上所见即所得，鼠标放在字体上很快就能显示出来。我再给换一下样式，基本上点击之后不到1秒就会显示出来。在苹果 M1 这台笔记本上，半个小时的长视频和短视频操作感受是一样的。我们再测一下拖拽，大概等了1秒，等了1秒，如果全选中，因为这个是我剪辑之后的，它比较多，这么多素材也就等待1秒左右，这是可以接受的。通过这个例子，我得出的结论，老了就是老了。虽然 E3V2 四核心八线程在如今的2022年还可以用，日常办公、上上网、写写文档、看看电影、玩玩 1080P 游戏，配合独显还是没问题的，但是不符合我的要求了。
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。那这个器呢，是影响了我的发挥，影响了我的使用，是时候该把它换掉了。好，以上就是本次视频全部内容，算是给各位参考吧。欢迎关注小白宝箱，我们下次见。